是刚刚上去之后，是否确定之后要来连署来登记选总统了吗？顾问先回答好了。今天是先来了解一下，因为他中选会有公告的时间刚好是中秋节的连假开始，那我们想要知道就是说中秋节有没有放假，有没有人，如果我们有问题要来或是要来领表，有没有人在这样子。所以怎么会约好起来啊？怎么会约好起来？重感吧。我们幕僚沟通一直很顺畅啦，然后想说因为时间也比较紧一点了，大家也都很关心，那与其这样子，我们倒不如亲自跑一趟。因为就像顾问讲的，刚好遇到3天的中秋节连假，我们也很担心说万一要送签要登记要什么，这边会没有人，那详细联署需要具备一些什么文件，我们也要亲自跑一趟，那自己了解之后会比较安心。所以确定联署的时间了吗？还没耶。因为在问完之后，就是觉得说应该是在秋节之前还是之后，时间点都还在考量。那其实我们幕僚该做的事情就把这些事情都准备好，那决定还是这个郭台铭先生的事。大家都是好朋友啦，如果需要帮忙，相信这个两位阵营的人都很愿意伸出援手的。是，所以刚刚上去来担任这个总统的提名人嘛，对不对？蔡顾问你觉得呢？他说是由这个郭台铭这边来担任总统提名人，应该是吧？全力支持辅选的角色，所以是副手还是辅选而已？这个在讨论啊，还是总干事呢？其实这些我们都还没讨论啦，我们这些真的都还没讨论，因为现在先把这个游戏规则先了解清楚。顾问刚刚说对，是对总干事吗？所以刚刚上去了解过程当中，这个秋节是否卡到连署的时间，会影响到你们的决策吗？不会，因为他们有说他们都有上班，然后刚也讲得很清楚说他们上班时间是什么时候了，那这部分我们就回去再决定一下。那我刚刚也讲主要是幕僚该做的工作，这些是我们应尽的本分，我们把资料都准备齐全了，然后再让老板做决定。这如果说真的我们有要选的话，的确是要考虑到副手的人选，因为必须要写在这个登记表申请表里面。那目前是找柯王两个人其中来为第一优先考量吗？我们大家都是好朋友，应该目前还没有谈到这一部分了。月饼点柯妈妈这件事情，因为柯妈好像觉得说她觉得很拍手，那不知道顾问这边联系的怎么样？早上刚刚我又再联系一次，那柯妈妈是说早上太多记者打电话给她了，然后她从早上一直接电话到刚刚我下车前，她都还没有来得及煮午餐，所以她到现在午饭都没有吃，所以拜托记者不要再打电话给她了。那她希望遇到她会凶吗？他很认真跟我说，他会去准备供完回敬给郭董。嘿，没有啦，其实对啊，真的不会啦，我们该做的事情还是要做啊。对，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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